发动机漏油，钢板上你看全是油，看着就知道，肯定是这一圈漏下去。现在这样是干净了，但是这干净了不行啊，这还要拆油嘴，要把油嘴全部拉出来。就这漏油的话，必须要拆油嘴。凸轮轴这一圈这个位置漏油了，密封不行。这你手上多少万公里了？10万了吧？总共跑了多少万？车上现在显示24万。问题不大，在别人手上肯定换过一次。对，前钢板太软了，然后我们加一片钢板，换钢板中心丝，还有就气门罩盖漏油。红乐曼88号技师为你服务啊！牛马的一天又开始了，漏油漏的难看死，那这边上漏的哪都是。驾驶员说看着太烦了啊，我们现在来给他整一下。起子机必备，这玩意我是用也行，不用不行啊。电扳手小一点的啊，太大了的话螺丝容易打坏。起子老5钳，10个、13、14，还要找个12的。啊，这玩意应该18。你这个像你这个情况，换个裂个机片，换个分离支撑应该就行了。等一下啊。头一天干活活活的，然后第二天早晨。其实问题不大，像这个漏油它也漏不了多少，就是难看。它东西温度一高就有点烧焦的味道了。它就要拆，把油水给它拔出来，才能把这个气门罩盖拿掉。先清理一下，长得一比较早，看我让它焕然一新。我洗脸都不能那么仔细，边上的这个油给它擦掉，擦掉以后，等一下清洗剂再洗一遍。这个位置其实最容易漏油，搞得差不多了啊。怪不得你徒弟不抽烟，师傅都不抽烟，徒弟哪抽烟呢？给我拿点生料袋，再拿点黄油来。头上这里然后生料袋缠好了，然后这里再抹点黄油，密封一下，下一次拆好拆啊。拿个快速扳手啊，给它加下力。把油嘴装上来，这个不要紧你，等一下要启动的啊！来，发射！好，气弄过来，等一会儿把这里面的油给它吹干净。等一会儿把这个插头给它换掉，你快点给它弄一下，它走，它等着去转货，一天一辆，生活有保障。